江山真一改，情义无价亦无宝，天将愁地开。奈何路回心意，奈何时运他人开。钟鸣定是三一朝，空守昨日残。山水迷离，流花的雾霭，夙愿天朝汉江调，风掠须发白。如此明目张胆，不能视而不见。这事必须大帅明言。对，哦，走走。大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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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事儿这么心急火燎的？接生正在出大殡，吹吹打打的，前僧后道啊。24杠抬着照着彩灯的棺材。这又怎么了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大帅，是胡雪岩他在给太平军的首领送葬，听说他们还沾点亲呢。杭州城里已经沸沸扬扬了，有人说他以前有什么事对不起这个王兄啊。胡雪岩胆大包天，给乱党分子发送。大人，这个事儿要是闹到朝廷去，自是非同小可呀。大人，那是要杀头的呀。让胡雪岩蹬鼻子上脸，得给他点颜色看看。对，要不然把他抓起来。走走，抓谁啊？抓啊！出殡发送，无非是动静闹大了点嘛。谁死了没有这一出啊？德榜、长娟。我让你们为长街军补充兵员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这……啊，此乃当务之急，快去办。是。大人，哎呀，去吧。大人，大人，是。好一个胡雪岩呐，还挺仗义。一份份来，都有都有。
大先生，胡大先生，胡大官人，小的给您沏壶新的。不用了，我可不敢当。我记得上回到你这儿来喝茶，你跟我说些什么来着？说白开水养人，啊？说像我这样经常空着肚子，苦惯了，不禁涮。啊，胡大先生，请开恩，小人是有眼无珠啊，当初啊，不该寒碜您呢。好，我想求你一件事儿，请你把诸位乡亲请上茶楼来喝茶，茶钱我付，你看够吗？恭喜发财！来，把我这存上来。发了点银子啊！来，恭喜，好了，好，各位金爷，来发财，好发财！来，我存上，把我这存上，还有我这个，还有我这10两，啊，来，我这5两，快点，慢慢来，各位，5两，哎，好。好，东家，你在这儿呢。慢，慢，慢。程祥，哎，你是不是想说，楼下的生意很好？对对，今天头一天开张，就进了3万多两。程祥，我敢说呀，就照着这个进法，起码还有半个月。半个月？我这还是少说了。你想想，咱们的力气高，又有多少人拆了西墙补咱们东墙？哪有这么大的进项？咱得赶快放出去生力，不然咱每天得搭出去不少利息。我一文不放。一文不放。程祥，东家，你明天就带着阿宝去浙江走一圈，到温州、湖州、常州，还有宁波，以及嘉兴，把咱们的当铺建起来。哎，对呀，战火一息，百废待兴，把不少存着的福财变成钱的，肯定是少不了。这样一来，东家，你可真会赚钱是吧？我是说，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怎么没有发现你有这么大的本事？东家，说说这些主意你是怎么寻思出来的？程祥，要讲赚钱，你不比我差。我可不行。你行，可是你总把你自己当伙计看。我让你当我的总乡里，是让你抓大事。知道。你抓总，泽云呢负责上海。我嘛，东家，你干什么？杭州一仗，使我明白了许多道理。商无官不安，官无商不富。左宗棠这棵大树，还是很有靠头的。没有左宗棠，别说这些银子，我们连上海都进不来。所以，你再准备些银子，随时供左宗棠大人使用。嗨，仗都不打了，上哪儿去用呢？丞相，光让你站柜，我可使不起你呀。
我让你带的银票带了没有？啊，带了。5000两。这个，你先拿着。趁着在杭州打局面，把你的宅子建起来。哎，这可不行，老太太和嫂夫人还住着旧房子，你说我，这不用你考虑，我早已想好，用8万两现银，把我的胡宅重新翻建一下。我要把它建成浙江的第一宅。东家，王德榜和杨长俊说血缘给乱党发丧，左大人为什么不以为然？王将军和杨将军呢，果然是左大人的左背右膀，得力的干部。他们2个人呢，完全是站在左大人的立场。听说血缘这次义仗，实际上是为了太平军的首领在那边发丧，他们非常着急，所以就赶紧来跟左大人讲：不好了，这件事情如果闹到朝廷上面去，那是很严重的。但是左大人的想法是有点不一样，他采取比较宽松的这种标准。他认为太平军是不是像一般人所讲的那么可恶，是不是那么应该赶尽杀绝，他好像也不太同意。所以他认为说，人死了，那人死为大嘛，你就把他发丧义葬，你管他生前做些什么，他是采取这种见解，所以他认为没有关系。但是这2个干部还是不放松，再三的劝到最后，他们是听左大人的。我想一个干部如果只讲一次，他就不再坚持，他是没有尽到责任的。如果他坚持到底，你老板一定要听我的，那就是刚愎自用那比老板还厉害嘛。所以这2位的表现是可圈可点我不是说就算了。我们有多大的严重性，我们就应该重复坚持几次，这个比例这个度要自己去拿捏，自己去掌握。2个人苦劝，左大人还是不为所动。最后你当然要听左大人的，这才叫做干部。血祭周场为什么吸引那么多人？这个时候战争虽然已经平息了，但是老百姓还是很穷的，因为这个粮这个米不会一下子生出来，它还有个过程，一个恢复的过程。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可以自由走动，那就想到要吃点东西来让肚子能够有力气做事。血缘他是生意人，他是非常好的生意人，他从来没有放弃任何做广告的机会。你看他连周场他都用血祭，这个血就是胡旋的意思嘛。你看他一路做下来，他所有的行业几乎都用血祭血祭血祭。因为一个招牌要打入人心不是那么容易的，所以很多人学的西方的东西，以为说中文这个不会那个不会，你看看胡旋就好了，他无时无刻没有这种连锁广告的这种概念，他非常清楚，他不会这里打一个那里打一个，他不会，他通通是血祭。将来他的药厂也是血祭药厂，血祭周场，那当然吸引很多人了。你看连他妈妈他太太所有人都很高兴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时候能够使大家安定的生活，能够使大家不会饥饿，那是好事情。陈强急着要放款，血缘为什么说一文不发？我们到现在可以看出来血缘的远见以及他的毅力，
现在都已经呈现出一部分效果。他老早想到，我帮左宗棠，我是帮，我宁可花点钱，我贴本都无所谓，因为我这边会赚回来了。你看现在很多军人都把他们的饷，把他们的钱都存到胡雪岩的钱庄，那么多钱庄，为什么他们选这里？因为中国人他最会打听，他对这个马路消息是最有兴趣的。大家心知肚明嘛，你胡雪岩背后是谁？就是左大人嘛。那左大人还不可靠吗？当然可靠啊。所以就不约而同的，大家都把钱存到他的钱庄里面，弄得陈强非常紧张。哎呀，这么多存款怎么办？所以他就赶紧去跟雪岩讲，我们要想办法放款。没有想到雪岩根本就不放款，他说我1文钱都不放。我们都知道钱庄就是现在的银行，他们怎么生利，就是靠人家存款给的利息比较低，他去放款收的利息比较高，利用这个差额来运作。现在你不放款，那怎么办？那利息谁出啊？所以陈强就很紧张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从这里可以看出来，两个人的格局、两个人眼光、两个人的内涵是不一样的。你会看到这两个人将来差距越拉越大，是什么原因？各位，我们要好好的去想一想。陈强问学员，从哪里学来这么多主意？他是不是不服气？外国人常常跟我讲说：“哎，你们中国人很骄傲，好像做一个中国人很骄傲。”我就跟他讲：“你错了，中国人没有一个人会骄傲的。我们不像你们美国人，动不动就说我以做美国人为荣，那就是你很骄傲。骄傲的人是不会成功的。”他说：“那你们看起来就是很骄傲的样子。”我说：“你不懂，我们这叫神气，不叫骄傲。做一个中国人很神气，但是绝对不能骄傲。现在一样，你说陈强他服不服气？他绝对服气，但是他呢不认输。中国人可以不认输，但是不能不服气。很多人就是这个分不清楚，好像我不认输，不认输就是不服气，那你怎么跟人家合作？怎么跟人家配合？所以骄傲跟神气要分清楚。现在呢，你看到陈强，他很服气，但是他不认输。雪原要陈强抓总，泽云管钱，他自己做什么？他自己做什么？做老板了，做总经理呀。现在很多老总就是搞不清楚这个啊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你看，雪原从来没有分配你做什么，你做什么，有事大家一起干，那是刚开始。现在慢慢规模出来了，要分工了，要专职的。所以他说，泽云管钱还是管钱，你不能一会让他管，一会不让他管，那搞得人心惶惶。如果泽云一开始就管不好，那当然可以检讨。他到现在管得很好，管得很好，你凭什么换人呢？换人就表示你有私心嘛，你准备搞什么鬼嘛？所以雪原对这些事情呢，他是弄得非常清楚，非常有原则。泽云管钱管得好好的，你就让他继续管钱。那陈强呢？陈强你抓总，所有事情，其实他就等于现在的总务部门的经理一样的。那时候还没有仔细分的时候，先设一个总务部门，我觉得这是很高明的。将来再慢慢分人事啊、会计啊、出纳，甚至营业啊，慢慢再分出去。一开始就分得很细，那是没有办法合作的。他自己做什么？他自己就是准备未来怎么发展，准备外面的人脉怎么样去把它建立起来，还有该做的事情，不是在里面的，那他就知道怎么样去再找另外的人去发展。雪原要陈强盖家宅，也为他自己盖一个浙江第一宅，这是为什么？
我们中国人最喜欢的就是安居乐业。一个人如果住的地方不安定的话，他是很难乐业的。这样各位才知道，中国人对买土地、对盖房子，自古以来他就非常重视，也很有兴趣。很多外国人，他们呢都是租房子，随时准备卖。就算自己盖的房子，他连一个钉子都不敢钉。很多人以为他们很爱惜房子，其实不是。他们从搬进去的第一天就盘算我将来卖出去卖什么价钱，是这种心理，我们不要搞错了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雪原他是典型的中国人，他看到陈强这么奔波，他知道要给他安个宅子，定他的心，让他好好的专心工作。至于他自己要盖成浙江第一宅，那又是另外一种心理。我今天不客气的说出来，那就是对自己早年幼年的一种报复，不是那种有抱负的抱负，而是有仇必报的报复。他心里想，我小时候替人家放牛，家里面住的那么差，现在啊，我用什么表现，我就用这个表现。其实这不见得对，但是我们不能怪他，因为他这么发奋，这么努力，大部分的心思都是摆在有一天我要出人头地，我要给那些以前没有把我放在眼里的人，也对我另眼看待。那最好的表现就是弄个浙江第一宅。人不能变成世界第一大，但宅子可以变成浙江第一宅了。我们不能怪他，只是我们不一定要学他，这倒是真的。公家，瑞小姐就住这儿。东家，就这儿。哎，屋里有亮，敲门，敲门。哎，能敲开吗？能，当差的出身，干这个还行。敲。哎，谁呀？是我呀，瑞小姐。哦，阿贵呀。对。来了啊。哎。快进来吧。哎。怎么，有事吗？啊，瑞小姐，是这么回事儿。啊，里边坐吧。哎。哟。哎，给我来。这都是你们弄的茶呀？嗯。正是收茶的时节，送到店上呢，能卖出个不错的价钱。是。哎呦，瑞小姐。瑞小姐。嗯。这茶叶可真好。看，多新鲜！你看。阿贵，哎，找我是不是有事啊？哦，是这么回事儿。胡先生让我给你带来500两银票，他说这是他的点心意，让您呢把它收下，好吗？拿回去。哎，你回去吧，你回去告诉你们东家，就说我瑞吉怕这银子上趴着冤魂。瑞小姐。胡先生可是一片真心呢，他说没有你瑞小姐仗义相助，他就没有今天。当初要不是您借给他银子，他怎么能有现在的事业呢？哎，瑞小姐，你给我出去！哎，瑞小姐，胡先生他真是一片真心。你出不出去？哎，别，我出去，我出去。瑞锦姑娘在吗？找她啊，自己进去看看去吧，去吧。对。让你出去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瑞锦姑娘，我对不起你啊。这倒怪了，我爹给你干了一辈子，连间房子都没有。我娘临死时借你的债，就还了15年。那个时候，你怎么没想起对不起呀？瑞锦姑娘，
这都怪我。现在遭报应了。胡大先生的通裕钱庄高利收银，我仁德钱庄都快兑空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你知道我跟胡雪岩好，对吗？对，不，胡雪岩他……告诉你，我呀就是跟他好。实不相瞒，想让他顾全你的仁德钱庄，还非我不行。我只需跟他说句话，他就能把利息降下来，甚至还拒收你任老板的存户。哎呀，姑娘，你这可是积了大德了。我晓得你肯定会帮这个忙，你是个好人，我不会白让你帮忙的。我这里有1000两银票，我马上拿给你，拿给你，你收下吧。可我就是不帮你，我还让他把你的钱庄给击垮。你垮了我才高兴呢，你垮了我才高兴呢。我要告诉他，让你没有退路。你出去，你给我出去！瑞金姑娘，你给我出去！瑞金姑娘，你出不出去？不出去，我可要喊人了。你深更半夜私闯民宅，哎，你出去不出去？好，好，我走，我走。快点！哼！哎，那不是仁德钱庄的任老板吗？啊，哎呀，胡大先生，师傅啊，您怎么不进来呀？哎呀，你呀，快别羞愧我了啊！这个当初要是依您之见，我今天也不会。不，如果没有当初的话，我哪有今天呢？啊？是。哎，请进！哎，任老板，请进。哎，好。哎，回去。哎，师傅请。哎呀，这儿都是仁德的老人了，我无言以对呀。哎，还是在这儿吧。啊，好，上茶。哎，师傅有什么话您就直说。胡大先生，你本金雄厚，月息高出我3厘，我那里存户啊，都快撤光了，都跑到你这儿来了。哦，这么说，是我对不住师傅了。其实，干这行的，互相都应该有个照应。可我这的银子来得容易，想让大家宽裕些。这样的话，仁德钱庄恐怕只有提高它的利率了。哦，那不更要我的命了？为什么？银子一进来放不出去，那不等于等着散价吗？这倒也是。哎，师傅，您放心。这样，
您把利率啊提高到与通裕钱庄相同，这样不就行了吗？放银子由通裕帮您抄手，获利之后呢，咱们5-5分成。啊！哎呀，胡大先生，多谢多谢，师傅过奖。怎么您要走？我这就走。啊，那不远送，恕不远送。留步，留步，恕不远送。好，谢谢老板了。哎，谢谢老板，走了。胡大先生，你好会做生意呀！这么一来，不但仁德成了你的封号，而且还拿走了我的半壁江山。哦，王将军，胡先生，王将军，恭喜恭喜啊！同喜同喜呀！哎，慢，发财了吧？里边谈。雪呐，干得好！哎，雪，我求你件事儿啊，我把几位将军的赏银存到你这儿了。那左大帅的呢？左大人，哎，左大人从来不收不义之财，就连户部给他的赏银，他也拒收。这不，左大人叫我让你去一趟。左大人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哎呀，时间长了你就知道了。左大人从来不是为了银子才做官的。啊，请吧。请。阿贵一直夸赞茶叶真好，是什么用意？阿贵他被胡璇指定要去陪略锦，这个是个难题，因为对他来讲，他没有这方面的经验，他多多少少也知道瑞锦跟雪原的关系，这就更不好做事。可是他没有选择，老板叫他做事是看得起他，他只好勉为其难答应了。他到了瑞锦这里，你说他说什么呢？说什么都很危险的，所以只要看他很多茶叶在那里，那就拼命说这个茶叶好呢。一方面是客套话，一方面是用它当桥梁来摸索，到底我该讲什么话才妥当。这方面他是受过训练的，因为他在衙门里面做过事情，他知道话不能乱讲。你一开口就讲，那等于下赌注啊！那万一讲错怎么办？这样各位才知道为什么中国人见面呢，老是讲些没有用的话。你还好吧？其实连这句话都很危险，所以后来就说今天天气，你敢讲一半就不敢讲了。因为你不知道对方认为是好还是坏嘛。很多人不了解，始终认为中国这个很讨厌这个农业社会，其实他不懂这个用意。你一讲话就得罪对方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可是你永远搞不清楚对方喜欢什么样的话，所以你只好用这种比较中性的、比较模棱两可的。那现在呢，他是男的，瑞锦是女的，他如果说你还好吗？那糟糕了。那传到雪原的耳朵里面去，不知道他有什么想法。如果说今天天气，哈哈哈，那他最讨厌就是这种打官腔了。所以他只要说你茶叶真好啊，然后看看反应怎么样啊。我觉得这是非常明智的一个选择。略锦不收雪原的银子是什么道理？其实啊，雪原是跟得来的。只是他已经被略锦弄得也不知道如何是好，不太敢直接跟他见面，以免呢越弄越犟，所以他躲在门后，那叫人家呢就送银子。这个透过第三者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方式。你看一家人有时候啊，儿子要跟爸爸讲话，感觉到很冒险，他也会透过妈妈去讲。那妈妈要教训儿子呢，也多半透过爸爸去骂。这个第三者其实非常好的桥梁，这是《易经》里面很重视的一个中介。
我们琴厂没有好好去用它，因为你学员直接送，他一定不收嘛。他不收，到底是真的不收还是赌气不收，你永远搞不清楚。你现在透过第三者去，你才知道他是真的不收还是假的不收。他不收，他不收是聪明的，因为他现在不靠这几个银子过日子嘛。你把这个收回来，说不定呢什么都断掉了呢。我不收，你永远欠我的，你还也还不了，这才高明。任老板为什么夜访瑞景？白天跟晚上是我们两个选择的标的。有些事情白天做，显得光明磊落；有的事情晚上做，显得很神秘，显得这当中有高度的机密性。这个时候他显得是什么？他显得是心虚因为他好歹也是个有头有脸的老板。那如果白天来被这个聂警赶出去，搞得满街的人都看到，那这个脸丢到哪里去？所以他想来想去，还是晚上比较保险，所以他晚上就来了。他就求你帮个忙，打打圆场。其实瑞景是蛮同情他的，因为他也站在，后来想想也站在任老板的立场想，他又能怎么样？以他的见识，以他的素养，他能怎么样？他顶多不过如此。又想到他以前照顾他们妇女也不错，人总是这样，一冷静下来，他的想法就不一样了。偏偏任老板这个时候就送他1000两银子，弄得他很火大。他认为你想用钱来收买我，那你是什么心呢？所以他一翻脸就把他赶出去了。这是任老板自取其咎，自作自受，他自作聪明所带来的恶果。任老板亲自到通义全专，学员如何回应？任老板走的是第3条路，就是透过瑞景想去跟学员说说好话，大家看看能不能有一个比较圆满的结局。走不通，那只好自己去了。去了以后，学员表面上对他很客气，实际上对他是很不客气，非常的不礼貌。甚至他话刚刚讲完就说你要走，就是赶他走嘛，可以这样吗？来者是客我们中国人一直讲你对来的人你要尊重他，因为他毕竟是客人。你做主人要有做主人的道理嘛。但是，各位如果站在学员的立场想一想，他会觉得你当初把我逼出去，又在后面抹黑我，你根本就是赶尽杀绝嘛。我跟你还有什么师徒的关系？当然，我们现在因为是第三者，我们会很冷静，我们会觉得学员也没有这个必要，就表示你这个度量还不是很宽广嘛。但是我们必须要了解，以学员出身的背景，以他的学习，以他的历练，我们不能过分的要求。所以他这样做，我们也认为是合情合理。他就是一个你对我好，我一定对你好；你对我不好，我到时候就是给你难堪。我觉得也没有错，并不见得每一个人都要修养到说好像什么都没有关系，不一定，不一定。学员他会得到很多人的认同，其实跟他这一点也有关系。你对我好，你放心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；你对我不好，那到时候我就给你难堪。你看他对丁日昌，他对很多人，他都是这个样子。我们还是要尊重他。当然，各位你要选择怎么样的修养，那我们也同样尊重各位的选择。王将军为什么来道喜？他不是要抓血缘吗？王将军他是个军人，他是直性子的，
他认为该抓的时候，他就去禀告左宗棠，不管他以前帮什么忙，他这样就是不对，我就要抓他，这是对的嘛。你看他远远看到雪原那条船过来，他不管你是谁，他只问你这个船是干什么的，这才是好的军人嘛。他是恰到好处，他表现的也是非常的合理。王将军既然接受了指示，说这种事情没有错，那他整个都忘光了，他就是诚心诚意来道喜。当然了，我们也心知肚明，他也想把他的银子存到雪原的钱庄，有好处，他为什么要放弃呢？他没有必要放弃嘛。左大人为什么不把银子存入钱庄？他不是不存，他是根本没得存。为什么没得存呢？他这个人呢，很有意思的，你给他的赏银他不要，他认为我身为军人啊，我应该做的事情，我还有什么奖励呢？我觉得这个观念是很重要的。我是个打电脑的人，我把电脑打得很好，一个字都不错，这是本分啊，哪里还有奖励呢？如果一个人把事情做好就要奖励，那糟糕了，那你一个人那不要领薪水好了，专门领奖金好了。应该做的事情把它做好，不应该给他奖励。左宗棠是很坚持这个原则的，我也没有特别做，我只把我军人的事做好，我该做的完成的，所以你赏银我不要。他也没有钱去存，他一生就是这种作风，所以我们后人对他好像是由衷的敬佩。家里的香。